加拿大中国妇女协会的 Room 直播间，我们妇女协会是支持加拿大华裔妇女的社区服务机构，鼓励加拿大妇女积极地将中国有形和无形的非物质文化遗产引入加拿大社会，同时呢，欢迎华裔女性、中老年朋友积极参与我们协会的各种活动，互帮互助，欢迎大家浏览我们的网站www.ccwaa2020.com 还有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我们 YouTube 频道会有每天我们节目的回放，便于大家订阅。今天呢，我们给大家也是到了我们报税的季节，我们请到了我们的，我感觉我们华人啊，说乌沙老师这个中文名大家好多应该知道他，因为他有自己的公司，他真的是15年来一直在这个税务领域还有保险各个行业为我们华人姐妹们为我们家庭做了很多的工作，真的是在这方面他真的是专家。他在开设自己的公司之前呢，就在银行、会计公司、保险和投资公司工作。我们上一次专门请了我们政府的这种专业人士讲，那个乌沙老师的英文也是一流的，真的是帮了我们华人姐妹很多。今天呢，又到了报税的季节，我们很荣幸的请到了 Shelly 老师。接下来呢，我也不多说了，大家的时间也挺宝贵，我想大家都到了这个季节，想了解更多这方面的专业知识。接下来呢，我们就请我们的 Shelly 老师，然后还是希望大家尽量的用自己的真实的姓名，还有我们把自己的摄像头能开的开了摄像头，让我们老师和我们会员，这和我们的协会的伙伴们都感觉很亲切，老师也会倾囊的把他所知道的东西都给到我们，真的很感谢。那我们就是在老师讲课之前呢，我们检查一下我们的静音，把我们的声音放在静音上，然后把视频能打开的打开一下，我们就有了这种温度，好像大家聚集在一起啊！谢谢伙伴们。那我们请乌沙老师。好的，谢谢你。好的，谢谢淑宁的精彩介绍，夸奖了，好，谢谢。那我现在就是把我的这个屏幕给大家分享一下哈。大家看得见吗？哈。没看见你的屏幕，莎莉老师。可以了吗？没看见，我这儿没看见。现在可以了。可以了啊，好，可以了。我看一下，我怎么会有两个屏幕？好的。首先感谢妇女协会孙主席的邀请，给大家做这个税务讲座。好的。我们开始吧啊，很简单的，刚才已经苏宁已经介绍过我了，我也不多讲了。我是 CFP， 我们公司也是 CPA 啊，然后是我们是国家这个税务局 CRA
CRA 这个国税局注册的这个会计税务师。我们每年呢 CRA 会对我们报的税的所有的客户，我们叫 screen， 就是查一遍看我们的这个正确率啊，只有这个正确率是在 95% 以上的人才会连续有这个资质再给大家提供报税服务。首先我们公司呢稍微简单介绍一下啊，我们公司的这个我的这个税务的总监是这个 Centennial College 的税务老师，他叫 Bill 唐啊，这个他名字我怎么给搞掉了， Bill 唐唐教授是我们公司的税务总监。那我是 CFP CMA 啊，那我在这个行业也做了差不多到今年已经17年了，公司也有财产险专家。我们公司呢主要还是提供一些税务咨询，不光是报税，因为很多人呢就大家对报税哈，可能就像照相一样，拿个傻瓜相机一照谁都可以照，但是照的好坏这个原理并不清楚。报税呢是很多东西，就是你报完了你都不知道对错的，你有可能报完了你不知道你错了哈，所以说要知道一些原理。所以今天的这个 agenda 呢大概分这么几块，我想跟大家说一下加拿大的税务系统一个概况一个原理，把原理了解清楚了以后呢，就大家就有个概念，不会说今天听了这个人讲一句话来问会计师，哦，这个能不能报，那个能不能减，这都是归宗于他对这个税务的这个系统的一个原理不了解。然后会讲一下老人相关的一些税务啊，小孩相关的一些中产 working family 相关的一些特点啊，税务的策划，还有我们更注重哪一年的税务策划怎么样。税务它是一个策划的哈，如果我们现在报税只是一个过去的已经发生了的，我们来对它一个总结，但是策划我是更重要的，甚至我们要做5年策划、10年策划、20年的一个税务安排。好，这策划做好了以后呢，然后再选择自己适合的一些税务理财策划的一些工具，然后再给大家简单谈一下未来的税务趋势。好，现在我们开始了啊。加拿大我们都知道是万税之国哈，它的税呢是体现在哪些方面呢？税呢也是我们加拿大一个 family 最大的一个花费。我们来看一下加拿大政府它所收的税是由哪几部分组成的。首先它是 41% 是来自于个人的税收，也就是说我们每个 T1， 我们 T1 T1 是个人的税收啊，这是一大分类，一半大部分一半都是来自于个人的税收。那么还有 14% 呢是来自于公司的税收，也就是说我今年如果我成立一个公司，我要给税务局报我公司的这种我的这个营业额，我的花费，我报公司的公司的税。那么这个我们就叫它 T2 啊，它是不同类型的。你可以看一下加拿大政府一半是来自于个人税，那么公司如果给个人发工资了呢，那么个人的工资是不是就成了个人的税，所以可以给个人发工资就减了公司的税。所以说政府更看重是个人的税收，个人的税呢很重，但公司税比较轻，因为为什么，他要鼓励公司多创造就业机会，对吧？所以公司的税是比较优惠的。公司又分大公司和小公司，小公司呢在净利润50万以下它的税收只有 12.5%， 超过50万净利润以上呢它又是大公司，税收大概是在 26% 左右。那我们再看 GST， 大家在想哇这是什么税啊，不是你们拿到的那个 GST 税务福利哦，这是我们的消费税，比如说我们买一瓶水都有 13% 的这个 GST 消费税，对吧？这也是政府收入的来源。那么还有一些我们上班的工薪的人，我们每个人的工资有发一些就业保险金，对吧？失业保险金叫 EI 的保费也是政府的税收来源。那么我们还有一些其他的关税比如说 GST 你就是关税那你也是政府来源。还有 2% 是来自于非税居民的收入，那么这一块呢可能越来越多了，对吧？但是2017年海外买家税以后呢可能这一块少了，非税居民你在这里出租房子你卖房子还得交税其他的就是不在乎。所以从这个上面来看得出来呢，政府是很关心个人税的，个人税也是政府大查的中心，因为一半是来自于个人税的，对吧？那么还有我们从这个图形上看出来了，政府还关心什么？还关心 GST。 这个 GST 我们个人老百姓想想，我们报税有时候会牵扯到 GST 了，比如说你是买新房子的，
新房子的买了新房子是不是要从政府，如果你的新房子是自住的话，你从政府可以拿回来消费税返还，所以这个东西呢也是政府大查的。如果你有买新房子 GST， 你跟 builder 说你说你自住的，结果你把它出租了，那么这个时候政府会查你一查一个准儿啊，因为这个是他们很大收入一个来源，对吧？那么还有 EI 为什么也是大查的呢？因为就有些时候如果你在一个公司里面的雇佣你了去打工，结果他把你说成是自雇的，或者他没有给你上这个失业保险金，哎，政府一查一个准儿，你看你这个公司怎么没给你员工上失业保险金啊？啊，罚款啊！所以从这个上面大看了说，所以政府会比较关心个人的税收查税和我们的消费税，那个新房的 GST 也是经常被查。还有如果说是你在一个公司打工，你是自雇的还是雇佣他的这个固定工资啊工资的，你有没有逃掉这个失业保险金啊，这几块是查的比较多的。好，所以呢我们来今天我们大概谈的是我们个人的税啊，个人的税刚才就是我说的我们是报 T1 的。T1 的个人税呢包括我们自雇的也是报 T1， 但是会多一个表格 T2125。 那我们 T1 的 个人税的截止日期呢是4月30号截止，我们必须在4月30号午夜之间把税交上去。那我们如果欠税呢也必须在4月30号以前我们要把欠的税交上去，否则是有罚款和利息的。但如果您的家里人或者有一个人是自雇的，即使你是受雇佣个人的，你是拿工薪拿 salary 的年薪的固定工资的，但是你的配偶如果是自雇的话呢，其实呢你的报税时间呢，你们家报税时间是6月15号截止啊，不用这么着急。但是呢如果你有欠税呢，你要4月30号以前把你欠的税交上去啊。合伙呢 partner 呢两个人合伙开公司的也是 T1 的。公司呢如果是 T2 的，今天我这不是我们的范围，大概知道有概念哈。如果你有一个家族信托呢是报 T3 的，那么它是那个3月30号截止。那么这个人如果走了，今年去世了，他也要报 T1 的。那么这个人如果在10月1号之前走呢，他的报税的截止日期呢是在明年的4月30号是一样的。但是在10月1号到12月31号这两个月之内走的呢，他的报税日期是他去世后的6个月截止，所以是时间是不一样的哈。就是这样，去世者呢税挺麻烦的。那我们今天也不是但大家要知道我们有这么多 T1 T2 T3 啊，这个 T1 和 T1 option 是什么意思哈，截止日期是什么，因为如果一旦有罚款的话，那么就是利息还是挺高的啊。如果说你有配偶啊，你有时候来不及，你不知道你是不是还欠税啊，你是自雇的话，那么建议大家呢在4月30号呢之前可以把预估，比如说你的3000块钱先付给政府没关系，你到6月15号报税都来得及，只要你不欠他的钱，你到时候6月15号你报多 you know, 你不欠他的税你还会拿回来，所以你就会避免罚款，所以截止日期要记住。那么什么人需要报税呢？最基本的概念跟大家讲一下，在加拿大我们报税是以个人为单位的，不要再说以家庭为单位了啊。加拿大报税是个人为单位的，妻子和老婆可以分开时间报的。但是为什么我们需要会联系到税率都是以个人为单位，但是为什么有时候我们又需要配偶的呢？因为他有一些算法，比如说减免一些，还有家庭的福利他又是要看家庭的收入，它有一些 credit 的算法是要看配偶的收入来调整调节的，但是税率都是一个人。还有什么人，还有人说、啊、到底什么年龄才报税呢、啊、其实在加拿大报税年龄是没有区别的，哪怕这个小孩子有10岁他有收入他也是可以报税的，比如说14岁他有打工，没有年龄限制的。 OK， 就是说和正确上来说呢，只要你有收入你就需要报税啊。但是什么时候是应该报税，可以是必须报税呢？如果你要拿政府的福利你就必须报税，哪怕你收入是零你也要报。那么你什么时候应该报税呢？比如说一些留学生他并不欠税，他只是在这里上学，他还大学生啊，还有学费，那么这些人他是应该报。为什么？他报了以后呢，他的学费在政府那里有备案，那么等他以后工作呢，他这些学费可以减，以后要交的
这个税，对吧？所以这些人是应该报，但他如果不报呢，他也没错，他也因为他不欠税嘛。刚才我说了，必须报的人是什么？第一个你要拿福利，第二个你要拿退税，你先已经预交，你要拿退税回来。第三个呢，你要拿你要在政府那里备案，你以后要学费可以减税。这三个就学费要减税是应该啊。那他如果不欠税，他也可以不用报税，就这样啊。什么人需要报？什么人应该报？什么人可以报可以不报？只要你不欠税，你也不拿退税，你也不要福利，你可以不用报。那我们看2021年有些什么新的呢？其实今年真的没有什么新的东西。一个呢是电子车啊，如果买不是这个第一个呢，是我们电子我们的这个报税最后拿回来的这个 notice assessment 呢，这个表呢可以选择电子拿回来了，以前都是纸质的嘛，现在可以选择 email 啊电子拿回来。第二个呢就是说，如果你前面有拿 COVID 的一些福利啊，我们都会收到一个 T4A 吧啊，不管是什么类型的福利，是管带小孩的呀，还有是自己一些政府补助啊，只要你收入个人收入超过38,000以上，你还要退回去的哈，就是一个你要退回去的一个钱。还有一个这个叫煤炭的一个税以前呢是在我们报税的时候 T1 报的时候自动给你，但这一次呢他把这个煤炭的这个不再在 T1 上面来了，他把他这个福利呢把放到那个福利的那个 department， 就是专门发我们 GST 报完税以后有税务福利返还的那个部门，他们来发了。他们用这个呢，首先有一点我想跟大家强调，他为什么把它从 T1 拿走呢？能拿到这个煤炭减免的啊，350块钱一个人嘛哈，能拿到这个煤炭减免的这个人必须要在加拿大住满一年的。如果你不在加拿大住满一年，你回国了什么的，这个是不应该拿的。所以我想他今年把这个拿走呢，就是这个原因。他要从那个人口统计的那个表，可能他想把他数据收得更仔细一点。OK， 但以前在 T1 表上什么人都说在这儿。在下面这一个呢是这个零这个排放这个 vehicle 就是电子车吧，如果你有买电子车，一般这跟自雇的人有关系啊，一些折扣。好，还有就是如果 employee 呢在家里面 work from home 呢，你的公司是允许你在家里面工作的呢，因为疫情的原因呢，那么今年呢比去年多一些，如果按照这个最简单的方式呢，一天2块钱，最多是500块钱一年的税务减免哈，有一个 deduction。就这几个是新的。刚才我说了什么人需要报税呢？有税要交，有自雇收入的，需要交养老金的需要拿退税的，有居住联系的居民。如果您是一个非税居民到这儿，但是你住过超过183天，或者你有自住房，我们还建议你去申请，跟税务局申请你的税号，你也是可以变成有居住联系的居民，不一定是有 C number 的人啊，不是说在这工作人才需要报税。那么你有非税居民，哪怕是非税居民，你出售了资产了，你出售资产有一定需要交税的，你也必须要报税。非居民有变卖房子或收取租金的，你和配偶要摊分退休金的啊。在65岁以上的，你的 RSP 啊，或者你的养老金可以和配偶之间平摊的啊。如果需要拿政府税务福利的，小孩牛奶金的，低收入补助的，消费税返还的，和这个安省的这个消费税和这个地税啊，和这个租金返还的，你以前有 RSP 借钱出来买房的，35,000块钱最多第一次买房，或者从 RSP 拿钱出来去上学的，要还款的。你有多领了老人年金和就业保险必须交还的你有资本亏损的，你卖了一个餐馆你有亏了，你卖了一个股票你亏了，你也是需要申报的，即使你今年可能没有这个资本收益去抵税，但是你需要申报的备案的。你有学费需要向政府备案记录，你海外资产超过100,000的，这些人都是应该必须报的我这里应该说是必须报。所以加拿大税务特点呢，它是全球收入上税的。您作为加拿大税务居民确定了以后，您是全球收入上税。记住，我们这里是收入上税，
它并不是一个资产上税，也就是新产生的钱收入。那么收入分哪几个类型呢？首先有主动赚得的收入，比如说你在加拿大工作，你是朝九晚五上班族，那我们说工薪的，我们就拿 T4， 或者你有自雇生意，比如说你在这里开了个淘宝啊，或者你在中国淘宝，但是你是加拿大税务居民，这是属于自雇生意收入。那主动收入，对吧？你用你的服务，你的这个公司的这个生意。那么什么是被动收入呢？就是你投资的收益，比如说你有利息，你有股票的股息啊，你有房租啊。那么还有资本利得，资本利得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有变卖股票增值啊，资本利得就是我股票买的时候10块钱，卖的时候100块钱，那我这个差值90块钱，我们叫资本利得。还有包括房产变卖啊，它的资本利得。啊，我们把它大概分为这三类，还有你的退休金，我把它大概分为这几类哈。那哪些收入是不用上税的呢？在加拿大，我们每次报完税以后的税务福利，包括小孩牛奶金，包括这个消费税返还，是不用上税的。基本上我们报完税以后，税后福利是不用上税，残疾小孩的补助金是不上税的，车祸的理赔，大家有车保险。和战争理赔是不用上税的，你在加拿大买这个 lottery 彩票赚的钱是不上税的，所以你会看到这个商店里面有很多人，老外喜欢买这个彩券啊，是不上税的。那么呢，还有一些公司给你的礼物，公司这里在加拿大上班很有意思，如果公司哎觉得你今年不错，业绩不错，给你一些礼物啊，如果给的礼物呢不超过500块钱的，不是现金啊。啊，那个奖励，比如说给你一个iPad， 不超过500块钱，这属于是不上税的，超过500块钱算单位收入上税。OK， 那么礼物我们在加拿大是没有赠与税的，父母给你的钱啊，父母成年人父母给你的钱呢，这个钱给你的礼物是不用上税的。那么还有就是伤残保险的理赔啊，战争的理赔啊是不用上税的，人寿保险的理赔也是不用上税的。如果你在这个罢工，所以你看动不动老是喜欢罢工，工会罢工期间工会发的收入也是不上税的。还有我们的自住房买卖是不上税的啊，自住房的定义就有哈，自住房买卖是不上税的，合格的生意股份增值超过88万是不上税的。除了这些之外都要上税，所以加拿大在税法上它对收入其实没有严格的定义，但是它用的是排除法，我就告诉你这些不用上税，其他都要上税。所以加拿大税务特点呢，刚才我说过了啊，它是排除法，它还有特点是边际税率制，什么意思呢？所以大家一定要知道是边际税率，这是加拿大税务特点，也就是说你收入越高我的税率越高，这是不同的层的啊，最高一层我们叫边际税率。那加拿大的这个税收的这个结构框架是怎么样呢？其实这个 slide 很重要，帮助大家理解这个。所以我想我在讲课的时候，我喜欢讲我们知其然还要知其所以然啊。首先呢，作为加拿大税务居民，你是全球收入上税，就是你在中国的，很多人他就会问我，哎呀，那我在中国有收入，这边有收入，那我中国那个税率是多少啊？那就属于这问这种问题都是他对这个原理不懂。首先我们把你所有国家的收入汇总，不管你是加拿大的还是中国的，还有不同类型的啊，先汇总进来。比如说你有中国的可能股票收益，你有加拿大的房租租金收入，你有加拿大的这个工资收入啊，甚至你有好几个工资收入，你还有中国的这种什么收入，把它全部汇总，全部汇总起来以后呢，它有一个deduction， 就是我们说的一些条，有一些项目是可以减的，可以哪些东西不用上税的，我们把它放进去，那我们得出了一个净收入。好，净收入，注意这里净收入还不是应纳税收入，我们减去其他年份损失，一般这个东西呢我们普通人是没有的，但是有一些做生意的可能会产生，比如说他前面开了个餐馆，他把餐馆结果卖了赔钱了，那么这个赔钱啊 business 的这个损失是可以减任何其他收入类型的，任何类型收入都可以减的，所以呢如果有这个呢，他们再算进去可以减他的净收入，那就变成了什么应纳税收入，就这个收入很关键，这个收入继续乘税率的，那我们去乘上这几个税率，这个税率呢又分为
联邦税率和安省税率、啊、各乘一遍，乘一遍把它加起来，那么就是应纳税款你应该交的多少税。这个时候再来谈这些顶税金，什么意思呢？我们听到的个人免税额呀，什么那些还有什么我想想还有什么，哎呀你伤残了呀啊，还有第一次买房啊啊，还有一些什么上学的一些那些什么顶税啊，这些统统的都是顶税金。顶税金和减税额有什么区别呢？想问问大家。如果你这个人都不交税，也就是说你连这一块你交完你的税率算完以后你都不交税，那么这个顶税金你不要听别人讲那么多，顶税金跟你半毛钱关系都没有，因为你都不上税。这个顶税金你可以理解，你去餐馆里面吃饭，人家给你个优惠券，你要消费你的优惠券才可以用得上，也就是你要在我这消费100块钱可以优惠20块钱，就这个意思。如果你都没有要纳税，你的个人收入可能只有1万块钱，就在个人减税金是13000加以下免税，那么这些东西，这些所有的顶税金的这些项目跟你不要问了，你就是跟你半毛钱关系没有。那么如果你有纳税，你说你欠税2000，那么这些顶税金它一般都不是一对一的减，它是乘个15%啊，乘出来的钱再去减你应该交的这个税款，最后算出来是净应纳税金额。所以这两个是不一样的。这个减税额呢，是我这些东西这些不上税的，这里呢是我要交税的情况下我可以拿来去顶我欠的税，就是这个意思，好吧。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在算出来了以后呢，还有呢，如果你在加拿大时候上班的人呢，你在工资里面已经代扣税了，有时候你代扣的少，你会发现哎，我怎么还欠税。所以有的人说我今年收入比去年还低，怎么我今年还欠税，去年还退税，那么唯一的原因就是因为你工资里面帮你代扣少了、啊、你不能说会计师帮你报错了，知道吗、啊、所以还要减去你已经交过的税，最后才能得出你是否欠你还是退税，它的这个原理是这样的。所以现在我们来说一下这个税率啊，这个税率就刚才我们说这个乘上这个税率是怎么来的呢？这个加拿大呢它是边际税率，也就是说你每一分钱在这个上面界限以上，你又到了另外一个台阶的税率。那我们看一下安省的税率呢，13808是免税的，13808到49000，也就是说你今年收入如果是45000，那么你45000呢，你的边际税率就在15%。别人问你税率是多少啊，你说不知道，那么今天你听了这堂课你就应该知道，你把你的税收入拿来，你看你在哪一个台阶，你就在哪一个边际税率。但是别忘了这是安省的。好，那么安省的过来之后呢，刚才那个是联邦的，联邦之后呢又是安省的，我们在报税就 T1 整个的一起报了。好，但是实际上是里面分开的。安省呢它有跟那个联邦的是有很多阶梯，有点重复，有点 overlap 的哈。你比如说安省它是10881，这一下是0啊，这个写错了啊，这应该是10882啊，到45142它有10%税率啊。这个也就是说您的收入如果是50000块钱呢，那么您就是在安省呢5万块钱减去13808乘上15%是你联邦税，然后你的5万块钱减去45000乘上9.15是您的税，再加上45000到10784乘上5.05这是你的税，这三个税率加一起就是你总的收总的税。我们看一下安省有几个台阶，除了这个安省税以后，我们还有一个税上税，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安省的税啊，算出来以后结果，你算这个税以后结果，如果你在安省交的税呢，比如说你上面这个台阶我算了，我安省交税是6000，那么6000是不是超过了这个4874，那6000减去4874再乘上20，我们叫税上税，就是你上面那个税呢在上面超过这个台阶再要交一层税，也就是说你的收入如果在超过这个上面以上了，你的税你在安省交的税再乘上20%，所以税上税。如果你的收入在这个以上呢，上面的那一部分呢在安省的税呢算出来以后呢减去它再乘上一个36%，所以税上税。所以综上起诉呢，我们的联邦加上安省再加上税上税，总共把它
放在一块儿，就得出了2021年的整个的税率。所以这个表就是我们整个的2021年整个的税率，大概有1、2、3、4、大家自己数吧，1、2、3、4、5、6、7、8、9、10、11、12、13，13个税率。那么这个数字呢，每年是跟通货膨胀呢会往上调的，今年我就发现比去年多了 1%、就这么一个税率。所以我们基本上你全球的收入加起来，然后减去你的减税的一些费用，剩下的收入应纳税的收入去乘这个税率啊，你如果你在哪一个台阶就找哪个台阶往下这么递减去乘出来，乘出来了以后呢，然后就是变成你要交的税了啊。刚才我已经解释过了 tax deduction 和 tax credit 有什么区别，刚才说了你交税 tax credit 才有用，不交税 tax credit 跟你就算你有你也没有用，因为你不能够攒到下一年的，没有的哈。所以减税项目我们现在就来说有哪些是减税的呢，哪些是顶税呢。减税呢是指去减你的收入的，那一般工薪呢可能有 RSP 可以减税，对吧？那么工会费、会费、你的专业协会会费都是可以减的啊。你的你 Costco 那个费是不能减的，这叫专业协会会费。比如说你的护士啊那些什么呀，比如说你是律师啊那些什么可以。小孩的照看费啊，小孩大概是就七岁呀和十六岁以下呀都有照看费。如果你的家里人啊，你的父母帮你看孩子，是可以给你的家长呢发点钱，然后去减你算成小孩照看费。残疾抚养减扣啊，生意亏损啊，这些我说了。搬家费啊，这个也不说了。你要搬了一个新的公司，离你以前的公司搬了一个新的家，然后呢，你的新家比你以前的那个家离公司要近40公里以上，你的搬家费才可以减。这一笔呢，其实还蛮大的，特别是有客户从不同的省搬过来，那这笔可以减很多的。抚养金支出，在加拿大基本上啊。离婚一次可能离婚两次就破产了，开玩笑的哈。抚养金支出是什么呢？除非你给你配偶的抚养金你可以减税，你给你孩子的抚养金是不能减税的哈。哎，这一点还是蛮有意思的。大家也知道前两年的那个投资还是不错的哈，基金啊股票啊涨得很好。那么如果你去借钱去投资，你的利息呢是可以减税的哈。勘探与开发费用呢，这个呢是有一些特别的项目，以前我们有代理这些项目的 flow through shares 可以减税，还有一些其他，有些这些其他跟我们的关系不大，好吧，就是我红色的报出这些地方是可以减税的。我们再看一些不能减税的、不能退税的顶税项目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是你要交税我才能顶税的，不能说你没交税我还还给你钱，所以不能退现的顶税项目。这些我都不说了啊，这都是，所以有时候讲税吧，我觉得最关键你把原理知道。如果你有交税，那我们这些表再来看看哪些对你有用。比如说你的小孩子上大学，哎，他现在因为没有工作，对不对？他有工作他肯定自己用，他没有工作呢，他当年的学费是可以 transfer 给你的，这一点哈。那么你有没有 medical expense 啊？你的家庭就是说你的小孩18岁以下，你的配偶和你总共有没有看一些药，但是你的 medical expense 要超过是不能退现的减税金额，也就是说应该报在那个收入有人有交税可以退税的人才有用。你比如说这个人都没有税要交，给他也没用，所以要报在，那么报在这个人名下就有问题了。他是要超过 3% 这个人的收入以上，超过这个要交税的这个人的收入的 3% 以上的这个medical expense， 包括牙呀看牙呀所有的 expense 之后多余的钱啊，才能够 15%， 他是顶税金嘛，都成 15% 才能去得出那个钱，才能去减去你欠的你要交的税。那除了 EI 啊 CPP 啊这些我都不说了哈。这些 home， 我第一次买房啊5000啊，然后这个是新的，今年出来新的一个，在网上什么认购那个电，可能这个是鼓励一些电子的一些报刊啊，企业杂志报刊，如果你有是这个固定的这种订刊费可以减的。还有这个上学的一些 training credit，
也是可以减啊，还有一个 donation 啊，如果你在教会里面有些 donation， 最好把它是可以 carry forward 的，也就是说你今年如果说你的收入不高，你想留在以后明年你都可以啊报上去，以后任何一年用或者今年用也可以。200块钱以上呢，大概是 39% 的 percent 的一个定税金，还比较高，其他的都是 15%， 这个比较高的。其他啊，还有这一条呢，如果加拿大不会是双向扣税的，如果你在中国有收入呢，在中国已经扣的税呢就会落入这一条啊 foreign tax credit， 就会来抵呢你在加拿大要欠的税。所以是在这一条。其他的就是你知道啦，个人的这种减税金额啦，什么 age 啦，65岁以上啊又给你一个减税金额。如果你的配偶不工作啦，又给你一个顶税金额。啊，如果你是单亲妈妈带孩子啊，那个你就像又有一个顶税金额。如果你有照看那个年龄大的呀 caregiver 啊，65岁以上老人啊或者小孩呀，不能自理的呀，有顶税金额。这些都属于顶税金额。那好了，除了顶税金额，刚才说是不退现的对吧，哎，我们还有稍微有一点很少的是可以退现的哦。是可以 refundable tax credit 啊，是可以退现的，也就是说你哪怕不交税，你不欠税，你不交税，但是这些东西是可以退给你的，这个很有意思。那 CPPEI overpayment， 那这个很容易理解，配多了嘛，可以拿回来。这个 Canada working benefit， 这 Canada benefit 挺有意思的，也就是说加拿大为了鼓励一些人呢，你想去工作，你态度很好，但是由于你的能力有限，你赚的收入不高，所以呢他鼓励你出去收入，他就是可以，你最少收入要超过3500以上，哎，所以有时候你工作一点比不工作好，所以呢但是你的收入又没有高，可能没有加，我这个具体不会每个人把那个数字记上去，没有意义，你倒把这个在网上一搜就出来了。基本上可能你个人你必须要工作3500以上，你必须要 make， 然后他又再有个比较算法，如果你配偶也在这儿或者配偶不在这儿，你还有孩子有没有，他算法又不一样。大概就是说如果你家庭收入超过小于3万，你还可以拿回来啊，你还可以拿回来一部分钱，是这样的。这个呢跟我们关系也不大，有一些特殊的投资它会有一些税的减免。刚才我说了我们的 medical expense 呢分两部分，一部分是可以顶的，你欠税才有用，还有一部分呢它是可以你即使不欠税也可以拿回来，但是这一部分的 medical 这个医疗花费要用的很多，要你的花费呢，你的 medical 花费呢 25% 以上啊，或者是1285以上，然后你的家庭收入要小于54000，可能这部分这个算法才会拿回来一些。刚才我说了今年把这个取消了，不在 T1 上了，这个两个是新的啊，如果是 eligible 学校老师可以拿的一个 credit， 就很少很少的是可以拿回来的。那我们这些都说了啊，有些可以顶现的，有可以折现的，那么我们报完税以后怎么样啊，我们是不是就拿退税福利了。有些人呢，如果你家庭收入大概在，我算了一下，家庭收入基本上在3万吧，3万左右，你可以大家记一下，3万2左右以上，你家庭如果超于3万2以上，你很多的福利就大量的减少了啊，比如说你的这个小孩浏览金超过3万2，家庭收入超过3万2，你看这个时候他就用家庭收入了，所有的这些税务福利是基于你家庭收入，即使有一个人是税务居民，另外一个人是非税居民，非税居民人不用在加拿大报税，但是所有的这些福利都是基于家庭收入，所以他还是会问这个非税居民的收入是多少。所以浏览金呢，基本上全家收入超过3万2，就很快的就会降低，就会降2%往下降，直到大概5-6万，就是收入越高你就拿的就越少。这些 OTB 都是这样的啊。OTB 呢，我们大概有三个税务福利，一个小孩浏览金，一个 OTB， 包括呢 OTB 里面是 ancient 的 training benefit， 它又包括两块，一个是 ancient 的消费税，也就是说我们在 ancient 里面，你记得我们那个 GST 啊，消费税 13% 里面有 5% 是 ancient 的吗，就是哎，你低收入补助呢，我就把你这个消费啊，你每次都花了一些一个消费税嘛，不，那我就平衡一下啊，劫富济贫就是相对于一个心理调节作用，那你可以拿回来，你基本上超过这个呢你就没有了。那这个是什么呢，
安省的这个 energy 呢和 property tax。 如果您是租房，你又在出租，你有租房啊，不是出租啊，你在租别人的房，你有付租金或者你有付地税呢，啊，那么就是有这个消费税可以返还一些。因为大家觉得哎呦，有的人收入高，有的人收入低，凭什么我要付地税，我们都付的一样的呀，对吧？所以他为了调节这个社会的公平性，那收入低的人可以 相对来说拿回来。这个呢，小孩如果学生是住在学生公寓里的，是大学的公寓啊，能拿25块钱。如果住 long term care 呢，是这个啊，那么这两个基本上就是反正就是收入多少而已，就最多可以拿这么多。基本上这也是超过3万以上就开始大幅的减免，基本上5万块钱都拿不到，这些都拿不到了。小牛奶金还可以拿到，牛奶金大概11万以上就一分都没了。还有呢 GST HST， 如果您的收入超过38,892呢，这个 GST HST 也没有什么了。 OK， 这我都不细说了啊，就是你有是多少就是多少。嗯，但是呢我刚才说了，哎，哪些税务金额又可以转换呢？因为刚才我说了，你说哎，你看我有没有收入，那我就是看个病，如果我摔一跤找个 caregiver 来、我父母65岁生活不能自理，那我父母又没收入，那这些怎么办？所以有些税务金额它又可以转换的，它有些税务金额是可以在父母之间或者是在他的这个配偶之间是可以转换的。哪些税务金额可以在配偶之间转换呢？刚才我说了 spouse amount，啊，另外一份配偶他收入很低，那么就相当于来说抱着我高收入上呢，我可以转换我来用 age amount 啊。你觉得这些刚才我说的 spouse amount 这些所有都是不能折现的，因为对方没有收入，那么就可以把它用在高收入的另外一个配偶下面，在他名下去减税。所以 donation 也是可以全家， medical expense 全家的啊，学费如果说我这个配偶，我的太太她在上班，她今年没有收入，她也用不上啊。就刚才我说的原理，不上税嘛。那么这个学费呢，是可以抵给我现在另外一个配偶去减他的收入高的人的。pension income disable 啊，伤残了也可以的，这些都是可以在配偶之间。哪一些税务顶税金可以在父母和子女之间转换呢？哎，这些呢，你想想，父母基本上能用的，一般都是跟医疗有关的，对吧？残疾顶税金，比如说父母他是残疾不能用，税务那个医生也给你开了那个表，是 T2200 表吧？如果开了，证明他是残疾的，那么父母没有收入用不了，那么是可以给子女用的，哈，也可以照看顶税 caregiver 啊，医疗费用。哎，他的医疗费用超过了他的3%的收入，他父母没有用上，可以给父母用，所以他是这么一个逻辑，大家记得。哎呀，这个是因为跟中老年的嘛，所以我今天还是要讲一些什么生活不能自理啊，需要照顾的这些哈，这些我都其实觉得真的没有必要讲太多，因为你只要知道原理了，你去报税，你说你是单亲的，它自动系统就出来了，对吧？那有一点我要跟大家强调，这个地方很有意思，如果有一个人，如果这个配偶妈妈她在这儿，她的配偶呢在中国，那么哎，你说其实呢，那个配偶呢从来也没有寄钱给这个妈妈去，给这个配偶去 support 她。那么实际上这个人即使他是结婚的状态，他还是可以 claim 这个 spouse 的credit 的，这个是很有意思的。我曾经帮一个客户做过，哎，税务局也同意了，因为我们知道正常情况下一般哦都是你单亲家庭才能 claim 的。OK， 所以如果是单亲家庭呢，你可以 claim 这个啊，caregiver 刚才我说了，那我们CIA 呢以前把那几个分开，现在都合在一块了。如果您是照顾你的人是你的配偶，或者18岁你需要照顾的人啊是你的配偶，或者18岁以下的孩子，或者是合格的亲属，就是你的父母啊，或者是你的 mother parent in law 啊，必须精神上或身体上需要你照顾的，这是最主要的这一条啊。不是必须和你住一起的，以前他说要跟你住一起，现在都改了，不是必须和你住一起的。那么这个时候呢，你是可以 claim 这个 caregiver credit 的，就是如果父母没有什么收入，他的子女可以 claim 的啊。那么这个呢，必须要 CIA 需要你有一个出具可能医疗报告哈，是这样子的。那还有残疾金顶税额呢，必须医生出具 T2201 表的。这个残疾金呢，这个还是蛮严格的，可能基本上是6个行为里面有2个你不能生活自理，还有你需要超过12个月以上才可以开具这个。
那么这个出来的话呢，你就相当于可以减，记住它是一个顶税金，你也只能减 15% 是吧，真正减税只有1200吧，自己收入不高可以 转给你照顾你的亲属。这个我刚才说了，这个残疾金有些什么标准呢，就是这些啊，自己不能生活自理啊，这些你不能够生活自理啊，还要超过12个月以上才行。嗯，那除了这些之外，第四伤残的这个还有就是说伤残人士的房屋改造，比如说你在你的家里面安了一个轨道啊，它有时候有些扶手，那这些装修的这些东西也是可以减税的，最多一年1万块钱的 expense 可以减的，就是为了改造这个房子适合这个伤残的人他居住，医疗费用哈。刚才这个我已经说过了啊 ，GST、OTB、CCTB、小孩牛奶金啊，小孩这些已经说过了啊。今年这个新的，如果你有认购一些什么电子的一些刊物啊，15%的这个是可以减的，也是不是可以返还的啊，不能折现返还的，是你要交税才能用的。这个也没有什么吧，就是你在加拿大有些接受一些再培训。在培训项目，但是在培训项目我们的那个schedule 11就是 tuition 已经减了，不能两个都减，如果那个没有用可以在这边减。海外资产申报大家有一些，我刚才说了您在中国的这些退休金是应该上报的啊。那么海外资产申报有些新的变化吗？有一个大家比较容易忽略的，也就是说大家都以为我在中国 有资产我才需要申报10万以上，但实际上不是的。如果您在 TD Waterhouse 无论是在哪一个交易平台，你有hold的美金的股票如果超过10万以上，你也需要申报海外资产好吗？而这个是被容易很被漏的，你的成本今年2021年的任何一天，只要你的成本超过10万以上，你都需要申报你的海外资产，哪怕你年底的时候没有10万啊，你这任何一天都需要申报。那么我说的 T1135 主要是你的海外资产上产生的收入新的钱，而不是说你的海外资产需要申报，对吧？所以说从国内过来的新朋友新移民呢，注意了你的房产啊，包括你的股票啊，在你从中国的非税居民变成税务居民这一天，你的资产呢实际上在那天的价值，在那天的市值就是您的这个海外资产的一个成本，所以你应该把那天的这个市值这些材料保存好，作为你以后上报这个税务的一个依据好吗？所以海外资产收入一个平衡表，如果您是全球收入我们都要上税，对吧？如果您 在中国也没有收入，在加拿大也没收入，那么你海外资产在加拿大，如果你的资产够高，你说我的钱都转进来了也合理。如果你加拿大也没有什么资产啊，也没有出租房，也没有很多的金融资产在这，那么你又没有海外资产，你又没收入，那你又过着很豪的很奢侈的生活，你又开豪车买豪宅，然后小孩上私校，那就是非常很容易被查的，被税务局查的，对吧？所以您的生活方式呢决定了您的报税的这个风险大小。如果您买的房子都是周围的人的收入或者地税都很高，可是您的收入就是报的垫底的，比如周围的都在15万、20万以上，那你要看一下您的这个，就是会容易出现在税务局那里出现一个红旗子 red flag 出来。所以最终呢，海外收入的一个平衡表就是你的收入和资产的类别平衡。如果你有海外资产，你可以有加拿大，你有收入才合理。否则你加拿大资产要多转进来了也好，如果你没有多呢，你的海外资产一定要申报，因为你以后任何转进的钱没有一个很好的证据来证明，会被怀疑是你隐瞒未报的海外收入。今年的这个电子报税呢，我发现有一条就是很明显，甚至还有一条问我们你在中国有没有持有这个海外有没有持有这个企业公司的股份，这一条也需要值得大家注意的哈。随着现在是乱世之秋，我觉得海外资产申报报好真的是保护自己。
好，我们哎呦，时间有点很快，我们再加上来，可能十分钟以最快的速度讲一下，这个减税呀、啊，一些什么策略啊，或者是理财的一些什么好的优惠、税务优惠的一个工具。在乱世之下呢，我想说减税就是赚钱了。为什么呢？乱世之下，我们的这个国民生产总值都在往下跌，如果利息又往上涨，我们的这个通货膨胀又往上涨。实际上是一个很矛盾的，我们叫滞胀。滞胀的情况下，其实比我们这个萧条，经济衰退还要严重啊。所以乱世之下，减税就是赚钱啊。怎么样减税呢？我总结一下三大减税办法，三个 D。第一个 D 就 deduction， 刚才说过了，如果是工薪的人，肯定要买 RSP deduction， 对吧？第二个 tax defer 啊，很多东西是延税，延税就是也就是减税了。很多东西你不要老想着减税，减税东西很少而又少，减税的东西，而且你其实莫名其妙老想着要减税，你的风险也很高。延税它就是减税啊，然后分割，甚至很多老外他们就是终身延税的，他们就是一直把房子的钱借出来，然后再从其他地方借出来，公司钱借下来，然后最后一人一走拿保险把税一交。他就是终身做到延税，终身延税也可以把税完全做到零的。在第三种就是 tax divide， 怎么分割，我收入高的人给收入低的人去投资，那么也是一种减税。所以大家很容易记三个 D。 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去，哪些是避税啊，哪些是减税，哪些是延税呢？首先我们有这几个减税工具。RSP 是完全可以减税的，当年收入买了以后不算当年收入就减了。那么过程延税吗？是的。但是结果免税吗？不是的。当你 RSP 在你退休的时候，可能任何一年你取出来算百分之百算你当年收入的，但是因为我现在税务很高，可能40%，你要知道你税务台阶，可能以后退休就没有什么收入，那我那个税务台阶又变成10%或20%，那么你的税务税阶差别越大就越合算，所以它正常情况应该是延税。那么 RESP 呢，教育基金呢，其实还是应该做的哈。我们代理的教育基金有15%的 guarantee 的一个 bonus， 那么它过程是延税的，但它最后结果是不是免税呢？真的是取决于小孩到时候有没有收入，因为有一部分收入呢是要算给小孩当年收入，如果小孩那一年有收入，如果你取出来你就做了一个错误的决定啊。如果没有收入取出来，在他手上也不用交税。实际上 RESP 就是我们上面说的一个 tax divide 的一个分割一个办法。那免税账户呢，是减税，它放在里面可以减税吗？不能减税。那过程延税吗？是的，因为它的增值在里面是免税的，但是有的人在免税账户里面做了一些股票赔钱，本来他在放在外面还可以减去他外面赚的钱，但是在里面呢他也不能减税。结果免税吗？当然你赚的钱拿出来是没有不用上税的啊。Life insurance 它的共款减税吗？不能减税的，因为人寿保险的理赔已经是免税了，它有个放大功能，所以你的保费是不能减税的。过程延税吗？是的，你在里面保险公司如果是储蓄型的类型的保险，它的分红在里面是不用上税的。结果免税吗？是的，它的理赔呀，包括你怎么取钱的时候也可以做到免税的。还有一个呢，大家很多人不知道的 private REITs， 私募的一种投资到商业房产的一个房产的一个收入信托，它共款可以减税吗？不能减税。但是呢，它如果放，它可以放到 RSP 里面哈，都可以减税了。那过程延税吗？是的，我们每个月的分红啊，每年的分红在4%到6%左右，它的租金收入呢是可以不用上税的，它是延税的。最后赎回的时候呢，比如说两三年以后你赎回你赚的钱呢50%算当年收入，所以这么比较呢，比 RSP 呢这个在这个上面更好。但是没有 RSP 好的就是我的共款不能减税，但是我有延税了。所以这几个工具呢，看大家的情况要学会灵活使用。所以我在下面举几个例子哈。这个呢我很快的说一下，我们现在处在什么状态。我们现在处在一个滞胀的状态，就是什么，通货膨胀会很高，但是我们的这个国民生产总值呢有可能是负的啊，就是很不好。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这个在滞胀的状态情况下呢，这几种类型的投资呢做了一个总结。一般黄金、石油啊、大众商品会比较高，还有一个就是 REITs 可以达到 6.5%。 如果下一个这个战争进行的时间越长，油价越高，
那么我们真的会步入一个衰退。那么衰退的情况下呢，其他的不好说，但是我知道长期的债券会高， US Treasury 是长期债券，US T-bill 是短期债券， Commodity 呢 是大众商品，黄金是一个避险的情绪啊。那么那个 recession 的话呢，通货膨胀是不会高的，所以这个 commodity 也是不会高，黄金呢可能也不会高，因为可能那个时候这个很难讲，如果战争就会高啊。但 REITs 呢就是还是比较稳定的，就是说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在现在在这个时候是什么类型的投资会比较保值。但是呢 commodity 呢普通老百姓不要碰，因为过去的黄金呢50年涨幅只涨了3次，持平 80%，所以这种油啊黄金啊它是一个情绪，特别黄金它是一个情绪的避险的一个情绪，大多数老百姓都是在买到高位，它一旦下跌它的这个损失也很大，所以呢基本上黄金呢非常少量，可以当现金放哪长期持有，但是 commodity 啊这种建议大家都不要碰。那分红保险我刚才说了，它是一个延税的，也是最终一个免税的一个工具。如果对于大家是投资移民啊，还有包括一些工薪阶层 RSP 都买满了，免税账户也做满了，还有一些是现金工啊，或者是自雇的人呢，用分红保险的作为一个退休储蓄呢，免税的一个工具呢，是非常好的。因为大家不要忽略了这一点，因为它是也是一个免税的传承的工具。那么分红保险呢，它为什么在我们现在这种滞胀情况下，我刚才说了长期的债券会回报高的，因为通货膨胀比较高，债券利息是会涨高的。那么可以看一下分红保险它的这个投资的一些什么，有些什么东西，它的公司债券和政府债券分别占了 26% 和 15%， 政府的私募 17%，商业贷款，这都是一些固定的收益，房屋的租金，这都是固定的收益，非常稳妥啊。举了一个例子吧，他举了一个例子，他在这个安省的这个太阳能，这是一个政府的一个私贷，找保险公司做的。魁北克的一个风力发电站也是政府的一个私贷。Bell Canada 的一个房地产，还有 Brampton 这个地方有3个商业房产，这也是保险公司分红保险里投的。这是在 Vancouver 的一个商业的一个房贷，这个呢是我们熟悉的在 Shepherd 和 Young Street 的交界 Hill Market 的这个 Center 啊，这个是保险公司投的，对，非常稳定啊。所以给大家一个 solution 呢，就是说如果是一个女性45岁，每年储蓄10000块钱呢到这个分红保险呢，好处呢它的税呢有什么好处呢，它其实的保额是30万，它每年投资这个写错了啊，每年投资10000块钱，20年呢它投了20万，那么在明年第二年的时候它就可以有租金，它有分红保险，有分红，第一年就有702块钱的分红，它可以取出来。有几种方式，第一种方式是说我每年把分红都取出来，第一年取702，第二年呢1000，就慢慢的越来越涨，一直到他只要活着呢每年都有分红，他只交20年，那取到他100岁，702一直取到8333，总共呢他取了33万，还有30万给他的小孩子。那如果他没有小孩呢，他把30万本金他可以拿出来用的，没有30万，大概27、28万左右可以拿出来用。第二种方法呢，就是他不想每年取分红，他可以65岁取，那么65岁的时候他每年可以取22000，可以做到可以不用交税，或者22000、13000左右不用交税，上面只交一点点税，那么他总共取了76万，还有30万给他的后代。如果他可以不取，他可以整个的借起来，把他的本金也借出来，那他每年可以拿30000块钱。那么如果他外面的投资都做得很好，外面的 RSP 也很多，房子也够，出租收入都够，理财都做得很好，那么他这个保险如果不取的话呢，他呢可以最后理赔呢是134万，全部给他的孩子都是免税的。所以这是怎么样体现是一个税务上的一个优惠的一个工具。对，第二个呢我刚才说了我们还有一个 REITs，
apartment REITs 它也是一个税务优惠的工具，它可以实现呢完全的免税的现金流。那么这个 apartment REITs 呢，目前它是拥有102个 property， 这个102个 property 这些全部都是 apartment。 我们大家有没有住过 apartment？ apartment 是只对个人出租的，不卖的啊，不是个人能买的，它是个商业房产，只对个人出租的。它目前呢是拥有15067个 rental 的这个 units， 就是一室一厅啊，或者到两室一厅、三室一厅，总共33个城市，遍布了9个省，还有4个在美国啊。它投资的地方呢，基本上都可以看得到，可以看得到是在安省，这里都在安省啊，还有渥太华，还有 Montreal， 还有 Winnipeg， 还有萨省 Regina、 Edmonton。啊，这些地方还有 BC 省的是苏里和 Burnaby 的这个地方。所以呢，这个它是共同，它是一个基金，它目前的这个管理资金呢在45个亿啊，从它2009年发行以来到现在呢，平均回报是 13% 每年，它有分红，是按月给投资者分红的。那么这个呢也可以买到 RSP 或者免税账户，如果用现金去投呢，它的每个月的分红呢 70% 多左右是不上税的，所以它好处呢目标回报是在7-12个之间。它是从租金，一部分是租金来的回报，还有另外一部分是它的这个房产的这种 apartment 的增值。这个最大的收购是在魁省今年哈，所以这是这么一个情况。今年最大的一个收购是30个 apartment building 在魁北克收购。最新的我知道最老的是2016年建的，是大概六年新的一个 building， 总共30个 building。这个呢是他未来的这几年要收购的这些 building 和这个，大家可以拍个照，是他的这个都能收到在网上，都已经正在建了。所以这是一个实例啊，大家给我给大家分享一个实例，一个客户投资了15万，在2019年5月份，现在的价值是206608，那么其中呢，这个 4.2% 是按月分红的，那么这个分红的这个收入呢，大家可以看得到600块钱到现在是600，这些都是大概左右都是不用上税的，所以它是一个税务上的一个 defer。还有一个这个客户呢，他是在6月1号2020年投了20万，他每个月的租金大概到现在有个1070块钱，这个租金也是不用上税的，他有一个延税的好处，他是延税啊，不用上税，但是最后赎回的时候他前面所有投的钱的一半算当年收入，这是他当时2020年6月份投的，到这个我这个 statement 应该是1月份的啊，总共是227万，涨了2万多，其中的现金是拿的17000左右。对，所以这是给大家分享一下，除了 RSP 免税账户啊，保险，还有这种 private REITs 也有税务上的优势啊。比如说一个人他有10万投资，那我们每年呢给他每个月是500块钱的现金分红，不上税，那么他用6000块钱放到了 RSP， 如果他的边际税率可能是40%，那么这样他可以拿到呢2400啊，写错了，不是2000，他可以拿到退税2000，就比如说是2000，如果他有小孩再给小孩买教育基金，他又可以拿20%，另外可以拿500块钱，所以这样算下来的10万呢每年就是8.5个回报，然后同时呢我们这个 price 又会增值，这个 price 算出来它增长是13万，是按照我前面那个例子啊一模一样的数据算出来的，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适合工薪的人啊，资产高的人这么去做。所以如果说有一个投资回报有债券和股票，再加上这个分红的这个免税延税，再加上私募基金的一个延税和税务的转换，那么就可以配置一个非常稳定的一个投资组合。好的，再给大家分享一个实例啊，高资产和未来买房的人。王先生2021年卖了2个联名持有的投资房，获利60万，个人收入在12万，高风险投资者啊。那么他太太收入是10万，那他 RSP 累计的额度有15万，他怎么做呢？那我们给他分析了一下怎么做呢。最好他可以用贷款投资，那么贷款投资的利息是可以减税的啊，那么他可以把他 RSP 额度呢攒起来，
攒到以后他在卖房的时候呢，卖到的钱呢再放到 RSP， 那么这样子的话他卖房的钱可以30万都不用交税。那么他平常该怎么减税呢？他呢在外面可以做一个贷款投资，前面我们跟他分析了，如果你用于投资的那个利息是可以减税的。那么他的利息呢贷个20万，假设利息我们现在利息 3.2， 假设利息涨了 6%， 那么6600，那么20万，如果是10万吧，10万的话呢 6% 的话6600块钱可以退税，因为它的税率是非常高的，43%的税率可以退税拿2838，这样它的净利息呢，如果是6%的利息，它的利息只有 3.4， 还是很低的。所以它这样子20万呢可以做10万的基金，或者10万我们刚才说的 apartment rates。 那么这样的情况呢，它的又可以资金最大的利用化，对吧？投到我们 apartment rates 过去10年翻了 4.3 倍，那基金也是过去10年也是非常都是，当然肯定是长期了，一定要长期投资。这样子呢他留存的 RSP 额度呢卖房以后减税呢30万的一半嘛，可以15万放到 RSP 你可以减税。所以这是一个最好的一个对高收入高资产，当然高风险，他也是对投资比较风险比较高的他能够承受的。好的，这就是今天我的讲座内容，